大家好，我是 Cindy 啊。今天呢，如大家所见，我要来做我搬家之后的 room tour。那首先呢，我先跟大家讲，就是这一间跟我之前的那一间格局其实是差不多的，只是左右倒反过来。By the way， 我今天请了一个摄影师，那么跟大家打招呼。大家好，我是好，谢谢哦，谢谢自我介绍。我还在想我要装什么身份好。那我们首先就从门口开始。首先，这个呢，平常不在这里的，这个是摄影师的袋子。对，里面装了什么呢 ？What's in my bag？ 首先进门之后，右边这个呢，就是我的口罩跟一些清洁用品区。然后我最近迷上买口罩这件事情，所以我现在有非常非常多的库存，就每天出门的时候都要花点时间想说我今天到底要配什么样子的口罩。然后呢，再来这边就是跟之前一样，冰箱跟冷冻库，然后上面就是有很多的置物空间，我把它全部拿来摆一些我摆的什么平常不会穿的鞋子、okay. 等等。然后呢，讲到鞋子，这个呢是我搬到新家之后我新添购的一个家具。大家如果记得我之前的那个鞋架是那种在杂货店买，然后好像我印象中好像50块港币，然后叫什么？摇摇欲坠。这个是我在 Priceline 上面找到的，而且呢，我是等他送来之后才发现，原来它的颜色跟我冰箱是完全 match 的。Oh my god！ 我真的觉得很棒，你知道吗？这个鞋柜这样子打开来之后，它有一二三四，算是有五层。然后我觉得这个大小应该一个人的鞋子是差不多的啦。摄影师，你觉得呢？我觉得你讲的没错，大概是我的一倍。啊，真的吗？你鞋子这么少？也没到一倍了，就好像每一层多了一双，又好像不是，我忘了。然后上面呢，这边它有一个这样子拉出来的抽屉，然后里面就是摆很多我平常出门要用的东西，就是很多杂物啦。这是什么？红包？你要送我？没有。那台面上呢，就是当然是要 get by 的摆一些香水啦，然后每天出门前也是可以就是选适合今天的味道，这样就是很流行那种，就这样，现在还是很流行吧？现在还是这样子吗？对啊，我在这还是这样啊。这边就到我的厨房区。我家的小电器其实跟之前都差不多，就是有电锅，然后我的咖啡机，我的磨豆机。比较新的 addition 是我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的是这个 cooker 的水龙头，我再示范一次给大家看好了。这个是一般的水，然后如果你想要直接可以饮用的冷水，就这样下去，等它变蓝色之后右转，它就是可以一般喝的水。如果你今天是想要滚烫的热水的话，你就按两下，它会变成红色，然后它就会是直接是热水出来。我跟你说，这个是太棒的发明了，因为有时候你肚子饿想要吃泡面的时候怎么办？哇，你连煮水都不用。然后还有一个我觉得是最棒的，就是呢，我们有时候朋友来家里是不是想要喝点酒啊，什么 gin and tonic 啊？这个你笑什么？没有啊。我在想我是不是就是那个朋友啊？对，今天晚上就是你。很多人会喜欢喝气泡水嘛，那这个你只要这样按下去，很快的转，它就会做成气泡水。听吗？哇，这是气泡水。这个水龙头算是我自己觉得，就是家里如果有它的话蛮棒的，所以如果都要预算的话可以考虑一下。然后呢，因为我不想要整个做台面就是很多很杂乱的东西，所以我也是有自己再去买一些挂钩啦，就算是垂直的置物区这样子。然后这间我觉得蛮好的是它的储物空间还蛮多的，就包含你看我一二三四五，然后这边也有，还有这边有两个大的柜子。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很喜欢这间房子的原因之一。这边就是洗衣跟烘衣服的机器，因为我们摄影师呢他们家前几天洗衣机坏掉了，对，好像什么发热板坏了或是怎么样，我也不知道。然后他就一个多礼拜都没有洗衣服，好脏哦。超过？真假的？真的，但没关系，因为我都没有出门。我没有过。你刚刚没有说吗？那我手机有没有？没关系。没有了，我骗你的。之前的
vlog 大家有看到我就是在装这个墙上的架子，那这个是我跟先问房东说我可不可以装，然后他说可以。那我之所以会想要做墙架的原因是我一直觉得我们家的墙是比较单调一点，然后置物空间也没有很多。哇，你的气炸锅这么高。对啊，要的时候再把它搬下来就好了、okay. 因为我够高啊。这个是我最新入的那个气炸锅，然后这个是伊言送给我我从来没有用过的生日礼物，它是那个就是醒红酒的那个玻璃瓶，醒酒的东西。对，这个蓝色的这个东东是伊言画的画。哇，是只有一个吗？还是生产的量产的？没有，就是一个。好，你会想买是吗？你会想买吗？上面呢就装饰了之前在 IKEA 买的这个假的植物。为什么是假的呢？现在我养不活真的。其实你能养活自己也不容易啦。我是这么觉得。我也是这么觉得。我眼泪都要掉下来了。这个呢是我也是搬过来之后决定要买的。那大家如果有想要找的话，其实网络上面有很多像这样子折叠桌的设计。我之前去昌元家，然后看到他们家也是就是这种设计的桌子，然后就是想要展开就展开，想要收起来就收起来，就很省空间了。像上次那个昌元他们来我们家包水饺的时候，我就是整个这样展开，然后就我们所有人都可以坐在这边、嗯。那如果平常只有我一个人的话，其实我通常就是把它拿来当工作桌，就是这样子的 setting。我差点要忘记了，哇，好漂亮啊！这个是我今天收到的。Housewarming 的礼物。对，哇，给大家看一下这么美丽的花。我也是被迫收下的。我家的灯都是有去选做那种可以调节的，所以像是这个可以调蓝光、黄光、更黄的光。我通常都是开就是这么亮，然后到晚上的时候我就会把它关到像可能这样子，就比较 cozy 比较舒服一点。那大家如果有注意到的话，我之前客厅有一个很大的桌子，那我后来呢觉得它跟我的客厅的 proportion 比较没有那么合，有点太大，所以我就把它卖掉了。然后卖掉之后，我觉得整个空间感又更开阔了一点。你现在讲我才发现它不见了。那我的沙发就跟之前一样是 IKEA 买的，然后我把书架移到窗边，哪天就突然间很想要阅读的时候，我就可以在这边挑好书。嗯，好做作。啊？嗯？对。然后呢，电视旁边就是也已经存在的柜子，这个其实是小孩子的玩具收纳，你知道吗？再来呢，就是到我们的卧房，卧房也是变化非常大的一个地方。来 ，comment comment。因为搬家的过程中呢，我意识到自己东西有多么的多，所以我就决定把床架换成有油压，你知道叫油压板吗？对对，然后就是下面有更多的储物空间这样。除了换床架之外，我连床垫都一起换了。然后我这次换的床垫是叫做 Emma， 它是一个德国的品牌，然后目前在台湾跟香港都有在卖，所以大家可以上网去看一下。这个床垫它不是一般的乳胶床垫，它是记忆棉床垫，然后它的支撑力比较够，所以你睡下去的时候就不会好像会陷下去那种感觉。我是一个睡眠品质很差的人，所以我后来就决定就是换一个可以让自己睡更好的床垫这样子。那 so far 我大概睡了有三四个月了吧，我是真的觉得比以前睡得好很多。另外我把之前的枕头也都处理掉了，因为他们也差不多该退休了。然后我一样是换了 Emma 他们家的记忆枕，它一样是属于软硬适中的那种枕头，就是睡觉的时候会觉得头有被支撑的感觉。我也在你家睡过，是蛮好睡的。是吗？对不 对？我是真的觉得比我之前的好睡。你有睡过我之前的家吗？好像也有。有，是这里比较好睡啊。然后我每次来睡的时候，他都会睡沙发。哦，对，因为我不太习惯跟别人睡，所以如果你来我家的话，你们就可以体验到这个床垫的。你现在是公开邀约别人去你家睡吗？他的那个床垫上面有一个是防尘螨的那个，床罩，床罩，床是这样讲吗？不知道。我们讲错怎么办？像我鼻过敏很严重的人，就是我觉得有那个是，
extra insurance。 我房间跟客厅的窗帘都是我自己去量好尺寸之后拿去 IKEA 挑布料然后剪裁然后拿回来自己装的。Amazing， 这种是透光不透光？这个算是半透光的，算是如果你去 IKEA 选的话，它好像有那种五个不同的等级吧。这个我印象中好像是第二个等级。嗯，对，因为我不是那种睡觉会很怕光的人，然后我反而会喜欢早上有被阳光照醒的那种感觉。我也是，所以早上的亮度应该会比现在再亮个两度左右吧。但是如果从外面看进来，其实是。不太，就可能只会有影子的感觉，就不会有那种赤裸被看光光的感觉。房间的话，我一样是有做就是墙架，那其实我本来是想要在上面陈列我的包包的，后来发现它其实比我想象中还要更小，所以包包放太多上去会很丑。在香港绝对不能少的东西就是这个朋友，他叫做什么？他叫做除湿机。因为我是一个非常讨厌潮湿味道的人，所以我每一天都一定会除湿，然后我会把所有的柜子，就是像我的衣柜，全部都打开，然后就除湿个大概三四个小时。你知道我这个才今天除湿了大概三个小时吗？我想大家看这个水有多湿，够，看这个水有多少，三个小时。哇，然后有些杂物我就全部不是杂物啦，不完全是杂物，就是一些东西。你要干嘛呢？ Hello， 请你好好工作好吗，摄影师？好啊。然后这边就是我第二个衣柜，上面就是摆一些 accessories 啊。然后这个我想特别提一下，是我很喜欢的一个插画家，然后我看到他有在卖他的这个作品叫 Sophisticated， 我就觉得很可爱，然后我就把他买了一张回来，然后就表框表在这里， which 上面有非常多的灰尘。Oh my god！ 最后一间呢，就是我的浴室，来吧。这个也是大家可能在 vlog 里面很常会看到的场景。然后，就这样。Self-explanatory。这间浴室的优点呢，是它的置物空间也是。非常非常的多，前面有抽屉之外，最下面也是可以放一些卫生纸啊等等的储物。这一间呢是淋浴的浴室， which 我很喜欢，因为我不喜欢浴缸。但是香港人是不是都很喜欢有浴缸的家？我不能代表所有香港人了，但我觉得我蛮喜欢的，虽然我一次都没有。你没有用过吗？对，你没有泡过？不知道啊，你不觉得就是如果是浴缸的话，你每次要洗澡都要这样跨进去，然后洗完然后再跨出来嘛，然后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这样很轻盈的就可以踏出来，你不觉得很棒吗？然后这个门的后面呢，其实是可以直接通到我的房间的。Wow. 然后还有一个很大的镜子，所以也是一个 plus。嗨，好的，以上就是我搬家之后的 room tour。其实跟之前那个家真的说真的也没有差太多啦，就可能多加了一些家具之外。我知道很多人会想知道这个是在哪一区呢？我只能说它是在香港的新界，因为个人的隐私问题，我知道有很多观众知道我住在哪一区，或是甚至知道我住在哪一栋屋苑，因为我好像有观众是我的邻居，帮忙保密一下，帮忙保密一下，虽然也不是什么天大的秘密，但是就觉得独居女子都很危险哦，拜托拜托，这是你的心声吧？这是你的，对。好，那我的 room tour 就差不多到这里。以上呢就是我在香港一个人住的公寓。我知道这个一个人住已经算是奢侈，对，但是我是很感恩能够在香港住这样子的地方的。那希望大家看得还开心，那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吧，拜拜，拜拜。Is this what it means to have growing pains? Never come out the way you went in the same.Just as diamonds shine from pressure, babe, you don't know truth.